一发。大声呼喊吧！我树林，你配与我争先好？大声呼喊吧！我身躯小，好像也是华丽的，展开攻击吧！先撤退。羊汤之味不如去，羊汤之味不如去。我死心，无聊，为什么我要当凡人？表说生死，正入涅槃，大声呼喊吧！我等亲自守好我，天下无双，挡我者死。天下无双，挡我者死。还没结束。这一刻吧，别忘了，这里是我的主场啊！汉王岂光复汉室？光得罪了，俘获共击，融入共击，看人化为灰烬。雨滴挡不住了，挡不住了，吾乃长山赵子龙，这把我将完成绝杀。我享受战场这一刻吧。没有什么可以击退俺。沉沙折戟，飞灰烟灭。无名之辈，外脱筋骨之力，内结骨肉之情。别忘了，这里是我的主场啊！对手是我，你应该。吾乃长山赵子龙，看着他们化为灰烬。我和你们不一样，无名之辈，沉沙折戟，飞灰烟灭。不听大人，居然有人拱手入海。我就放你一马，外脱筋骨之力，内结骨肉。一见到这么多人，要不来点有趣的？得不到的就摧毁干净。我将完成绝杀，好想尝尝这一刻吧。天下无双，挡我者死。羊汤之辈，不如去我出手。我手所指才是真的。我是不是让你心跳加快？沉沙折戟，飞灰烟灭，外脱筋骨之力，内结骨肉之情。我是不是让你心跳加快？小贱头强匪，我就放你一马。也只有你们无能。这把我将完成绝杀，得不到就摧毁干净。就算是敌人，也是可以。有可能，对手是我，你应该报仇。他
天下无双，挡我者死！也只有你们。就算是敌人，也是小霸王，其乐无穷。我绝不会。就算是敌人，也是可以。先退。